各位朋友，你们搬过砖吗？知道搬砖有多辛苦吗？远在越南的一位小哥，因为搬砖太累，自己动手发明了一个搬砖神器。接下来我们看看他是如何完成的。首先找几块矩形铝合金，比一块长度52厘米，在中间做个标记点，之后依次把剩下材料摆出要做的梯形支架模型，前末端要进行简单的切割，这样才能做出一个规则的支架。接下来每个衔接缝处都要进行焊接固定，完成后把焊接处的残渣要敲打掉，检查一遍，确保是否焊接的严丝合缝。之后在物品废旧站里淘2个小轮毂，同样依次把它们焊接在支架上。小哥不愧是专业焊接，这技术可以打满分。整个搬砖神器最重要的部分就完成了。接下来的工作，再找个2米左右的铝合金长管，相当于车身部位，在长管前端30厘米位置，把刚做好的支架焊接到此处，同样要确保焊接牢固，否则用着用着散架了可就尴尬了。最后拿出2个螺纹钢，第一个焊接到车身顶端处，咱也不懂焊接，点几下实心钢筋就能轻轻掰歪吗？这也太神奇了。把螺纹钢打造成钩子形状后，再切除多余部分，这样一个完美钩环就形成了。之后采用相同的做法，在车身1/3处同样焊接一个钩环。小哥仅仅花费了1个小时，一个简单的神器就发明出来。这位小哥不仅手巧，而且是个完美主义者。为了更加美观，他还特意买来了喷漆，把刚刚打造的小车喷上不同颜色的染料，看上去是不是更加漂亮？接下来我们就看看这个神器到底怎么样。小哥装了满满2桶的砖，估计应该有100斤重。只见他轻松自如地推起了小车，你们是不是也觉得很省力，干活轻松多了？